台风的暴风圈虽然是在北部，但恒春半岛也吹起了10级阵风。有专家表示，这个是沼鱼效应，让风力最强的地方呢，可以出现在最北和最南端。而屏东往返小琉球的交通船，也因为风浪太大，导致船只是不断摇晃，相当惊人。而年度大潮呢，则是让屏东的东港还有高雄旗津连续2天都出现了海水倒灌。 打上岸的浪花比人还高，让人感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威力，树木也被吹到剧烈摇晃。恒春气象站表示，3号凌晨5点过后，恒春半岛刮起强风，10级、11级阵风交替出现。台风是属于这种逆时针，在北海岸跟那个最南端的这个恒春半岛这边，两端这边会有最强的这种现象了。暴风圈威胁北台湾的卡努台风，怎么也会影响台湾最南端？ 当地气象站解释是沼鱼效应造成，会让台湾南北两端都可能出现强阵风。垦丁国家公园管理处也在辖区内的沙滩都插上2面红旗，只能从事有动力的海域游憩活动，不能游泳戏水，却还是有民众靠近海边。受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加上适逢大潮，部分沙滩如南湾、白沙、船湾石等。 风浪较大，垦管处表示会请海边巡逻员加强劝离游客，但风大的状况也影响到交通。船身剧烈晃动，摩托车龙头也左右摆荡。屏东东港往返小琉球交通船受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风浪变大。3号测得浪高1.3公尺，还在安全行驶范围内，但风浪也让船身上下剧烈晃动，看来相当惊险。4号预估浪高超过2米，东流线全面停驶。 受卡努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预估风力达6级，浪高2米以上，所以明天会停航1天。啊，话拢提早回来啦哦。恁条例也无路用啊，水上活动根本无法度啊。 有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年度大潮也让屏东东港镇东金里以及高雄旗津较低洼地区连2天因为海水倒灌出现晴天积水的现象。地方政府架设抽水机将水导入外海，积水约在10点前陆续消退。记者王耀庭、陈显坤，屏东高雄报道。